我们今天再次来到了这个羊溪湖。这个羊溪湖看到水面非常大，有大几千亩。为什么说吸引我能够一次又一次来这个地方呢？因为这里的鲫鱼太漂亮了，这么大的大板鲫，这么大的，甚至如果运气好的话，还有机会钓到公斤鲫。我今天呢选择的是一个凸出来的这个台子，那边呢有几位钓友呢是搭的这个钓台啊，在这个湖中间的。反正在这种大湖面呢是钓得越远越好的。我觉得这个地方呢延伸出去已经有10几米了，还有一个小平台。 再往前面钓个长竿的话，应该也是够远的啊。重前着急了一下7米2的位置啊，现在呢不带子线，也就是1节竿的水深，也就是1米多一点点啊。这种平原湖呢，这个已经没有办法了，我已经能够找到的相对来说较深的位置了。还是这个全能窝2代，来个几块。冬天我们就不要打太多了啊，一会儿呢我们可以通过饵料来边钓边诱。7米2的位置，这个走你！ 走你！哎呀，相对来说比较准了啊！这么大的范围，7米2的位置，我们直接能量饵走起啊！因为这个冬季的鲫鱼啊，它是需要高蛋白、高能量的，单开就可以了，很方便。快速搅匀就可以了，起水就可以钓。今天用了一款新竿，光威的闯天下7米2。 主线1.5，子线0.6，配了一个6号锈钩。这个线组呢，肯定是鲫鱼为主了，但是呢，鲤鱼啊、大扁鱼啊什么的啊、大翘嘴啊，也是没问题的。毕竟是冬天。现在我调的是一个6目，一会儿呢钓个2、3、4目、5目都没问题。 哎呀，你看，因为这个地方呢有很多翘嘴啊、杆鱼啊，所以说我觉得用长竿呢可以避掉这个旁皮啊，因为旁皮小鱼呢不敢到中间去。结果7米2还是这个玩意，看样子我的小算盘没打好啊，还是这个，先把你关起来啊。哎，来一个小正经鱼了啊！这是一个什么？ 青烧啊！如果说这也算杂鱼闹窝的话，那就使劲闹吧啊！这个我可不嫌弃了。哎呀，这漂亮的青烧，这个算得上正经鱼啊！这个都可以下户了啊！先把这个标准呢降低一点点。这个是稳着不动的啦，有这么大的板鲫吗？啊？哦，哎呦，0.6的线呢，小心一点呢。哎呀，哎呀，我都不敢说话。哇，大鱼啊！ 哎呀，大气不敢喘啊！掉头啊！往后退，往后退，给自己留足空间。哎呀，好紧张啊！没想到还有这样的意外惊喜啊！哎呦，给我看一眼，哇，大鲤鱼，应该是个鲤鱼，不小啊，这个鲤鱼不小，搭桥了而已。鲤鱼我就可以敞开操作了，一个鲤鱼给它捆住了，所以整的好吓人呢。我以为是个什么巨物，其实我单时就可以抓起来了，2斤左右吧。尾巴一个，嘴巴一个，这要是个板鲫该多好，那得了啊！哎，这是鲫鱼哎，像鲫鱼哎，哎呀，哇，看看这条大白条多大，哈哈，这不亚于一条鲫鱼的惊喜程度了，这个可以有啊！哇，这么宽，这么长，哎，
哎呦，哼，我还以为是个板板呢，板是板了一下啊，一个板边，一个方块边，没办法啊，不断降低标准啊。这种小方块边，我们也把它当做近景鱼吧啊，入户啊，要不然没法看。旁皮呀，旁皮呀，旁皮开始旁皮收尾算了吧，大熊啊！今天的钓鱼啊，完美的避开了我的目标鱼板鲫，一条都没钓到。哎呀，这个钓鱼就是这样子的啊，充满了各种的不确定性啊，各种的意外，这也是钓鱼的魅力所在啊。为自己没钓到板鲫自圆其说吧，只能这样子。我估计啊，还是这个小鱼啊，还是很活跃，尤其是这个旁皮。如果说冷天啊，小鱼不闹窝，一定要把旁皮这个鱼排除在外。这个家伙太活跃了，下雪都不怕冷，结冰都不怕冷。这下面估计1000条、10000条旁皮。反正我是没什么兴趣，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。来给大家看看我们的鱼货啊，除了目标鱼没钓到，其他鱼啊，你看鲤鱼、青烧、大白条、边鱼、旁皮都钓到了。哎呦！